天后接班人晋级资格选拔赛，第一回合分为 AB 组进行。 A 组王宁已把门清自摸东风，气氛遥遥领先。 B 组小甜甜则以快胡战术连胡两把称霸 B 组。第一回合下半场又会出现怎样的变数呢？比赛进行到 A 组第三战，来看目前四家的牌。北风被怼死，林伟君想听还有的拼，相赢这局机会不大，绝招编七万要进太难了。关主潘慧如目前四小队在手，他会做牌拼立功吗？还是一进厅的王莹能够抢先胡牌呢？他打的没错，是他打的没错，只是甜到他而已。八万，永康啊！哦，老天啊，感觉他的牌好像很好。为什么平？为什么同样都姓王，他这么多？不会，你已经坐到那个位置了。杠啊！哦，坐过来一点，坐过来一点。杠杠杠有多一分，对，没错，可以可以胡一家。胡了，没有。没有，如果那一张的话，来尾巴刷牌。七，哎呦，没事。一比一，吓死人了。二比七，一比。在干嘛？一比，加油！七条。哎，刚刚好，七条。吃。哦。七。九筒。我以为你又要吃了。起立，三顶，关主，面色真的很凝重。嗯，还是忍不住啦。六饼，碰，胡啦，没有碰。好吧，这个不要了。四饼，上铺下四饼，怎么？不可能，都你，都是你，四万。还有七条，七条，我会去摸七条。真漂亮，四万，跟我一直都认为那个相迎人。要放炮的几率好高，因为他三张六万、八九万、二四万，他随便摸一个牌，他有可能要打九万听六七八万，结果就活生生让他摸二万听卡七万。但是还是王莹那个九万，因为还有三张没有出来，但是因为六万四张都已经在手上了，所以，但是我还是觉得摸到九万的几率很高，就是大家留不住那个九万。是吗？四万。打什么来什么？胡！我天啊！这个招牌要胡的，这个我的牌好乱哦。因为他六九万，虽然六万被拿死了，但是九万很漂亮。我觉得他名字取得好。为什么？王莹嘛，水带财啊，三点水的莹啊，然后又一下谐音起来就莹莹莹呀呀呀，而且又是王，有没有？王通常都得都当第一。我有王啊。
啊，你影评啊，你影评就下面就评了啊，往下走下坡啊，走下坡啊。没有说我另外一个名字叫王七啊，啊，七都被骑着走，对啊，很弱啊。而且重点是他这太邪门了，没有人就是可以挡得过他。魁太，真的，魁太色彩全搞不好有用。六万已经没有了嘛，那九万只剩就是还有三张。但是我觉得文英最可惜，他碰了六饼，他四饼八饼本来就应该要走的牌，他把自己害死，不然这张他根本摸不到九万。对，就是那个八饼应该要早点打，对不对？因为他其实他留着也没用，他留着反正没用了。对啊，而且其实六九万很深，因为大家都拿死，所以海底一定没有六九万。那六饼又碰死，八饼本来就要先打。他说我打牌啊，我真的会看海底的牌，跟包括看别人吃的牌，你要去留意一下。哇，这样一心多用哦，这样好难哦。你加油啦，你就能抢胡，你就胡了。真的很难。对，你这样就像你这种，你就可以对抗网瘾。我只看一个，然后已经结束了。不会，因为你就照你的玩法玩，因为你会你的魁可以去搞乱网瘾。对，你看伟军就是个很好的例子。对。我正在说，只要其他除了香银之外，慧如和伟军摸九万，要丢出来的几率很高。刚没有讲完，伟军就摸一个九万，那真的就因为九万要靠牌，他们这些牌都很难，所以你看还是汪英虎。东风一分，明杠一分，总结两分。我觉得可能我对牌理还没有那么清楚，对，然后加上有点好紧张哦，就有一点就是会慌，对啊，然后我就是弄完就是丢完牌之后才发现，糟了，不应该那样，然后我就整个乱了，就已经开始啊，好啦，丢摸什么丢什么。来，马上是我们的 B 组的第三场啊，这个目前呢是甜甜，耶，你叫甜甜多好听。加个小好像哈，以后就叫甜甜好了。你也可以叫我甜，你叫看看快点。我都不得了甜了。你跟他讲那个啊，什么巴拉圭文，巴拉蹦，什么什么巴拉蹦，我爱你那个。Te amo, te amo。啊，木啾木啾。笑什么？木啾木啾什么意思？不知道。你们俩笑得跟真的一样。你真的有一直对例子 ，te amo, 木啾木啾，我非常爱。我以为是猪的叫声呢，猪是。好，五分很好追啊，各位。好了，五分了，加油，加油，都要加油了。我们的关主申东进的牌就是四五张条子，四五张饼子，看你要不要做饼子或者是条子。然后影评的牌是一对白板啊，四六条，然后。饼子也是二六九饼，然后算是很难求搭子，就看进怎么排，怎么方向走好。就最起码你碰白板有一分数，然后卡张两分，然后再list的牌就是也是非常的散，就是五六饼啊，二五八条啊，那大牌一大堆。那其实小乔的牌算是最漂亮的搭子，因为搭子全部完全是狗的，这非常非常的。很好的搭子，希望小乔能够快速的进张，然后停牌，两分都 OK 的。蔬菜九条，我九条，等一下，他要碰，碰啊，真的是碰哦。南风不错。没有，我在笑我的牌到底要怎么判？八饼，要追五分啊，各位。六条，